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的校长。非常谢谢。我代表弱势族群发言。我们是在这里集合，都是妇女之一。当然，我们很麻烦的，留给了我们要加油。昨天我们这个迎妈祖，以前迎妈祖抬神轿。对着神教游行都是男人的本事。各位村长，各位县长，昨天又被妇女占据了一部分，难过哟。是鼓掌很用力，那陈妹妹小姐带队。我昨天也特别很多有一条路让我们走吧，让我们这一辈子好好的相处吧。不过今天看到红红绿绿，大家那么兴奋，那条路是我们妇女在那找，向前行，品格沉香，微笑龙潭的带动，嚯，我们男生跟着屁股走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拜托，有一条路让我们走，好不好？感谢我们主席、立委，还有我们村长代表，还有我们设计的各位长辈县长一起来参与。祝大家健康快乐，好好领导各位的家庭哈！拜托，谢谢。来，乡长继续留步，你不是说留一条路让你走吗？来。